我们现在要来介绍的是 Simon 跟 Garfunkel 的《The Sound of Silence》。《The Sound of Silence》是由美国音乐组合 Simon 跟 Garfunkel 演唱的一首歌曲。歌曲开头以 "Hello darkness, my old friend" 开始，描述主角跟黑暗对话，表达了他孤独和内心的深思。歌曲中描述他在梦中独自行走街头，人们无声的交谈，听而不听的景象。表达了人们在现代社会中失去沟通、无法倾听、无法表达真实情感的问题。在1960年代，美国社会动荡不安，甘乃迪、马丁·路德·金先后遇刺身亡。与此同时，越战尚未消弭，美国梦似乎正在不断瓦解。种种事件促成反战、人权意识的高涨。如此水深火热的时代里，激发了这首《The Sound of Silence》的诞生。The Sound of Silence，寂静之声，道出了1960年代美国人们选择沉默不语，并且崇拜于物质生活的情景。在2020年代的今日，歌词的意境似乎仍然可以套用于现实，人际关系依旧疏远，拜金主义始终存在，人们仿佛将金钱、物质造神一般盲目的膜拜，并且无视先知的警语、社会底层的声音。2004年，由台湾导演侯孝贤执导的《三峡好人》（Goodbye Dragon Inn） 是一部关于电影文化和人际关系的艺术电影。该电影的故事发生在一家即将关闭的影院，它以台北市著名的三峡戏院为背景。影片主要探讨了孤独、寂寞和沟通障碍的主题，因此观众可以在电影中听到他们引用《The Sound of Silence》这首歌。这首歌的选择和电影的主题和情感氛围相互呼应。